兔子姐姐，孩子不爱看医生怎么办？怎么了？怎么了？没什么。哦，这个喷嚏的威力好大呀！奶奶的脸上全是蛋糕。生病了就要去看医生。我不要去看医生。蜜酱可真可爱呀！房间里就要来点装饰。我也要来帮忙。这个喷嚏把话都打歪了。生病了就要去看医生。我不要看医生。外婆在拔萝卜。外婆，我来帮你拔萝卜。快给外婆点赞加油，让萝卜快点拔出来。哇，这个喷嚏把萝卜都打飞了。谢谢你帮了我的忙，但是生病了还是要去看医生。我就是不要看医生。外婆扛着大水缸。外婆，我来吧。哎呀，生病了就要去看医生。好吧，我也要去看医生了。请看下一集。